看上去很开心啊，朋友送的吗？对，一个好朋友，一直以来都非常照顾我的，很好的朋友。小林，我也一直都很照顾你，我也是你的朋友。哪儿都有你，安静。好吧，你的喜欢要像讨厌说的这么干脆，那该多好。哦，不走吗？啊，昨天晚上我……院长，你不用和我解释什么的。雨熙，一直以来，我关心你的每一件事，我关心你手术的恢复，关心你的工作和生活。每一次你有困难找我帮忙，我都好开心。我以为我只是想做一个好医生、好朋友，院长，但始终没有承认。其实我想要的更简单，我只是想要和你在一起。我喜欢你。还说要迟到了。我知道你不喜欢现在的生活，解约好了。反正经纪公司也是我家开的，哪怕只能和你多待1秒，其他的也都不再重要。我们一起去散散心吧。心雨，这么累就不能休假吗？你说的轻巧，做艺人怎么可能随心所欲？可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你生下来就什么都有了，怎么可能懂？心雨，我不会让这样的事再发生一次了。